今仔日杨军伊的研究所同学民玉，伊为中华好美来到台南，这是民玉头一摆来到台南，所以杨军决定要做伊的一日导游，带民玉游台南。杨军，这久无看的呢，这是我头一摆来到台南，真正足欢喜的呢。朋友，真正是这久无看啊呢。啊，你为中华来坐车应该坐这久的吧？我为中华坐自强号来，差不多爱点半钟。哦，真正哦，即马巴肚真正足枵的呢。哦，我即马吼，就带你来咱台南上出名的菜市啊，食一寡好料的。好啊好啊，咱来去菜市啊。行。毋过，两个人伫路口煞拄着一个车，险啊弄着过路人，互因惊甲踹一条。足恐怖的呢，是安怎吼？真无人行空间，安尼足危险的呢。讲到过路人的安全，是咱台湾近两三冬受到上济关注的交通议题。伫过去，台湾的道路无经过周全的设计，人行道嘛无够野，所以常常造成过路人的受伤甚至死亡。现主时的社会，大家拢应该爱注重过路人的安全，大家拢需要一个以人为本、对过路人友善的交通环境。朋友，咱到菜市啊！哇！总算来到菜市啊！哇，你看，遮哦有足侪缘投哥哥较美女呢。啊，听讲梁军，来到台南哦，第一站就是爱食牛肉汤。啊，敢真正是安尼？啊，你讲的唔对，我甲你讲啊，咱台南的牛肉汤上出名。啊，我带你来这间吼，是咱在地人咧食的。哇，坐。头家，我要2碗牛肉汤。梁军，你看，啊，遮桌顶若有一个 QR code。无，咱来扫看卖啊，好啊。好啊。各位观众朋友，恁敢有早恁的手机啊？会当做伙甲咱扫看卖哦。好，来两位的牛肉汤，好来，这位小姐啊，这位是先生的，好，请用。哇，这就是牛肉汤哦，我来啉看卖啊。哇，这汤头哦，足清甜的呢，安尼才好啉着。啊，这你有影捌会啊？咱牛肉汤哦是为鲜化的屠宰场直上点头，所以阮兜的牛肉肉质绝对是又更嫩，啊汤头佫是清佫甜啦。哦，我啉了啊，真是足好啉呢。也毋过梁军，我还未食饱呢。不要紧，我拄仔看吼，隔壁迄间啊有咧卖鳝鱼意面啦，啊鳝鱼意面伫台南嘛是足出名的，我来甲伊叫者。头家，我要一碗大的甲一碗汤鸡。好来，两位这鳝鱼意面，来大的啊汤的，请用。头家，安那个是你啊？啊，听你安尼讲你谈到应该是去食牛肉汤吼，迄间牛肉汤是阮大兄开的啦，我是小弟啊，无你家己看，阮是双生啊。对咯。莫怪头家哦，才缘投着。我叫恁两个是同一个人呢。无共啦。这就是鳝鱼意面吗？足特别呢。对啊，这面食起来吼真 Q。若讲到咱台南的鳝鱼意面哦，有分做2派。第一派的是这位小姐打菜的鳝鱼意面，第二派的是这位先生咧食有空间的鳝鱼意面羹。2种料理方式食起来拢酸甜。梁军，我感觉有食淡薄仔饱，也毋过吼，我佫就想要食一个点心一个。无问题。无我带你来食咱台南上出名的碰饼，行。好啊。梁军，我说你咧，是安那只路架吼，有物件挡掉啦，安尼哦，过路人是安那行路啊？实在是足危险的呢。朋友，你等者行路嘛要较细腻的。好，无问题。这疼的呢这车头阁有关阁有低啦，这顶仔较足危险的呢。紧甲伊煞者。即马政府有规定，顶仔骹是公共空间，若是将物件乌白乱放，是会造成过路人的无方便哦。若讲到管价差的问题，这几年各地政府拢有咧推动顶仔骹整便的工程，希望大家拢会当来配合哦。因为这会使互咱坐轮椅的朋友，搁较一个安全的交通环境。足疼的啊！好啊，紧的，7分钟要到，紧的，赶紧。碰饼到啊！系啊。
啊，头家，安尼个你啊？啊，什么油果我啦哈？听你安讲，你差不多应该是去食迄牛肉汤啦，啊，搁食迄神奇意面啊吼。啊，你来到这打碰饼哦吼。其实我是真正上细汉嘞，差不多迄是阮大兄甲二兄，无你家己看，咱是三生啊。哦，哎呦，恁兜树呀就做大我毋知，好，紧好啦好啦。啦，啊，这碰饼是安怎卖啊？啊，好啦，咱两个交一个朋友，算你较俗的，一块20，啊，三块100。哦，一个20，三块100。诶，我赚掉，我要3解。啊，拄着空的。各位观众朋友，恁敢有食过碰饼？我即摆有一块要送互观众朋友食哦。好，这位妹妹来，请你食碰饼。哦，啊，搁真正开始咧食咧。哦，啊，头家啊，啊，这内底敢是包乌冬？哦，甲你讲，碰饼是咱府城传统的点心，伊的外壳敢若两壳共款，伊内底是空心的，内底佫有包乌汤啊，所以碰饼食起来是香香佫脆脆。哦，梁君，我真正哩哦，真是食到饱呢。啊，我甲你讲啊，咱台南吼就是一个好所在。哎呦，台南吼菜市啊，真正有足侪好食的物件。也毋过吼，我感觉可惜的是，台南吼真正足欠缺人行空间，安尼吼过路人行路吼，真正无安全啦。对啊，所以讲吼，咱拢爱注重咱过路人的安全甲权益啦。像讲咱是交通的骄傲，多谢大家。谢谢。我想要哦，在这个阶段哦，就是看到阮这个菜市仔肌肉记吼，伫内底会当看到交通伫台南真正是有足侪问题，尤其就林荫道啦，就迄个顶仔卡啊，拢有真侪人拢会订足侪物件，拢无法度好好啊行路。这嘛是我久长以来一直咧呼吁，因为我时常拢咧做。哦，拢在散步、写歌，所以我感觉讲，伫台南交通安全真正是真侪问题啦。所以我想要邀请阮拄只生意面的头家，第一面的头家来，哦，你晓得，安尼阮邀请碰饼的头家，碰饼是即顶无啊，对啊，好对好。好，你伫台南，你上介意倒一个菜市啊？因为台南菜市啊，真正一大堆啊。等下他们好像叫你带，对，阿波聊起，就他，等下你看。阿波了市就算是内行的，啊，为啥又想要做这个主题？好，应该是讲咱是趁这个机会，甲各位宣传一个，甲交通有关。啊，另外一派，另外一种应该是讲，个想要透过这届比赛，会当甲各位宣传一个。台南内地的这个好料，是，奖金拢基础啦，奖金甲名次拢基础，嘿，重点是宣传有到位就好啊。谢谢，感谢阮的头家，谢谢。